大家好，我是大叔大。说个真事，今年年初我想省点 API 费，就把各家大模型的免费额度都注册了一遍，想着反正加起来够用。结果呢 ，Google 的额度调着调着，突然说我违规调用 ，Grok 高峰期永远在排队，开源代码仓库 Model S 直接限速限到怀疑人生。我把18个 key 在一个脚本里换来换去，最后连哪个 key 还剩多少额度都搞不清了，折腾了整整1周，最后还是老老实实交钱用了付费 API。上个月我看到一个叫 FreeLLM API 的项目，号称一个端点聚合18家免费 LLM， 每月17亿 token， 改一行 base URL 就能用，听起来是不是很香？但我第一反应不是豪爽，而是这里头有多少坑。今天这期就来拆一下，为什么我不推荐盲目上这种免费聚合方案？听起来很美，但问题在哪呢？ FreeLLM API 的卖点确实诱人，一个端点集齐 Google Grok 开源代码仓库 Model S 等18家免费额度，你所有的 key 丢进去，它自动帮你路由和故障转移。但核心问题在于，每家免费额度的上游条款依然适用，不会因为你用了代理就消失。具体来说有3层风险。第一，每家平台的 2S 完全不同， Google 限制商用，开源代码仓库 Models 禁止爬取， Cloudflare 绑定 Worker 生态，你过了代理依然要遵守各家规则。第二，免费额度本身不稳定，没有 SLA， 没有保证。2025到2026年，多家已经缩减了免费额度。第三，安全风险，所有平台的 key 集中存放在一个 SQLite 数据库里，一个被入侵，全家桶全丢。而且项目 README 自己都写了，这只是一个个人实验和学习用途的工具，不推荐用于生产环境。先说说第一个风险，上游 2S 合规，注册 Google 开源代码仓库 Grok 等平台的时候，你都点了我同意，这些条款不会因为你用了代理就失效。你的请求通过 FreeLLM API 转发到上游，上游看到的依然是你，违规了封的是你的号，不是 FreeLLM API。具体看看几家的问题。 Google Gemini 免费额度明确标注，数据可能用于模型训练，如果你传了敏感代码或业务数据，等于白送给 Google 训练了。开源代码仓库 Models 禁止利用免费额度构建替代开源代码仓库的服务，而且限速10 RPM 50 RPD， 额度非常有限。 Cloudflare 免费额度和 Workers 环境绑定，通过独立代理调用可能违反使用政策。 OpenRouter Free 免费模型限20 RPM 50 RPD， 想提升到1000 RPD， 先买$10额度，这不还是花了钱吗？每家都有各家的条条框框，你以为走一个代理就绕过去了？太天真了。第二个风险，免费额度靠不住，每月17亿 token 听起来很厉害，但这个数字是把各家额度全加起来算出来的理论最大值，现实是另一回事。第一，限速强，每家都有 RPM 和 RPD 和 TPM 限制，不能无脑调用。第二，排队严重，热门模型比如 Grok 的 Llama 3.370B 高峰期经常买。第三，无 SLA，免费额度说没就没，没有通知，没有补偿。第四，持续缩减 Grok 已经从无限额度降到了30 RPM， 趋势只会更严。再来说说故障转移， FreeLLMA 新增一个限流了，自动切到下一个，听起来美好，但你想过吗？如果同时触发多家的限流，排在前面的一串 key 全挂了， Forth-tailed 到最后一个还是429，最终等于啥也跑不了。所以它适合什么场景呢？个人跑跑 demo 测试模型效果，做 AI 课程作业没问题，但上生产环境，用户等着响应，你的免费额度突然没了，这锅谁来背？第三个风险，安全与隐私，这个我猜是最容易被忽视的。 FreeLLM AP 要求你把自己的 Google Grok 开源代码仓库 OpenRouter 等所有平台的 API key 集中到一个 SQLite 数据库里，虽然用了 AES 256 GCM 加密，但解密密钥就在同一台服务器上。如果服务器被入侵，等于你所有平台的 key 一次性全丢了，而如果各家单独存放，泄露一个最多废一个。管理面板方面，默认监听 localhost 3001，如果你把它映射到公网，又没设防火墙，你的免费额度就是全网共享的。还有请求日志，每次请求的延迟、token 数、成功率都记在本地。如果你在共享机器上部署，这些日志可以被其他人看到。如果你非要用，至少做到3点：第一，只在局域网部署，别暴露公网；第二，别传敏感数据。免费额度可能被用于训练。第三，上生产前换付费 API， 稳定比省钱重要的多。第四个风险，这玩意儿真的不是为生产设计的。作者原话，这项目只是个人实验和学习用途，不推荐用于生产。作者自己都不推荐上生产，你冲之前得想清楚。具体来说，功能方面缺了很多东西，不支持图片生成，不支持语音，不支持传统 completions， 不支持多用户，这些都不在 roadmap 上。对话方面，粘性对话只能绑定同模型30分钟，超过就自动切换模型，模型切换后回答风格可能突变，体验很割裂。
性能方面，每次请求多一层 Express 代理，额外增加5到20毫秒延迟，不多，但免费模型本身就不快，再加一层只会更慢。维护方面 ，Docker 自己拉，数据自己备，版本自己升，崩了自己修，没有技术支持。其实换个思路想，付费 API 真的不贵，很多模型 $0.15，每100万输入 token， 1个月$5，够跑大量测试，比你折腾18个 key 省心得多。打工人最该省的不是那几块钱，是自己的时薪。总结一下 ，Free LLM API 是一把双刃剑，技术实现没问题，但合规风险高，安全有顾虑，完全不适合生产。适合的场景很明确，自己本机跑测试，横向对比各家模型效果，做 AI 课程项目，这些都没问题，但别这么用。上生产环境，处理用户数据，商业用途，对外提供服务，纯敏感信息。最后说一句掏心窝的话，免费的东西往往是最贵的，不是因为它直接收你钱，而是你花在配置、调试、踩坑、维护上的时间成本，早就超过了1个月几美元的付费 API 费。打工人最该省的不是那几块钱，是自己的时薪。感谢观看，我是大叔大，后续会持续更新，下期见。